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456集的节目。今天的话呢，来给大家做的是魔方所推出的这一款叫做胜利之光。那我想大家最关心的呢，其实应该是它跟 NA 家推出的大胃王之间有什么样的不同呢？那我们开宗明义就直接把这两款拿来做对比好了。那我们先来看一些魔方所特别拥有但是 NA 没有的东西。第一是一张人物卡，这张人物卡的话呢是硬式的材质啊，后面的能力值前方的这个人物，但是我感觉好像印的没有说很清晰，是不是稍微弱了点。然后有一张非常有复古风格的贴纸啊，不要以为书不在，书随时都在，这个是什么梗？然后里头这些都是大家熟悉的变形金刚 G1 的角色。那么再来，他们的这个可动手掌啊，非常的多，很丰富啊。不过可以看得出来啊，这些毛边啊什么的还是有。那这个到时候的话呢，拍照片的时候给大家做个展示，各位知道一下就行了。再来，他所附带多出了一个，这个呢是天王星的这个肩部。那这个肩部的一个装置就放在后面，也非常的简单。可是呢，他所附带的这个天王星的这个头盔啊，不对，应该是说天王星的这个头啊，它是球冠直接拔掉。可是呢，我很努力的想把这个头给拔下来，但是拔不下来，我觉得有点恐怖，所以就不给各位展示这个在 G1 里头有这么一段这个天王星假扮成 OP 的这个情节。但是各位知道一下，它有这个配件就行了。然后它还有替换的烟囱，替换的烟囱的话呢，是这个烟囱管的话。我插进去之后它就不让我拔出来了，我反正各位你知道一下就行了。但是这一期我也不会给各位展示啊这个换烟囱啊。再来它有一个这个配件做什么用的我不知道，没有去试。那枪的话呢，它只是多了一个特效部件啊，这里喷枪啊，不对，喷这个就是一个射击的一个样子。那这个最后还有一个头面掉，这是一个脸破掉的，口罩破掉的，也不对，连头都破掉的一个造型啊，一样。这个因为我这个原来这个头啊我拔不下来，所以我就不替换了啊。我是建议魔方为什么不恶搞一下啊，就做一个头掉啊，是给 NA 替换的啊，我打爆你的脸啊。没有，我随便说说的。那么呢，它的其他不同的地方呢，在能量斧的部分，能量斧的安插的话呢， NA 的话呢是直接的就取下来专拿下来就可以了。但是这个魔方的话呢，则是多了一个小小的一个替换的一个过程啊。首先的话呢，我们要把这个后面的这个手臂后方这个地方给打开，打开之后推出去啊，这里有一个球形关节啊，那扭一下，再把这个手臂给换回去，然后再合并上来就可以了。然后各位也看到后面有一个不代表幸运的飞行背包啊，这个飞行背包啊，只要稍微的这个稍微碰一下就可以把它给拿下来啊。装上去的话呢很轻松了，那放的也是挺稳的。然后它有一样透明的喷射特效件，然后这个转轴啊非常的紧啊，但是呢就不是很重要的一个位置，我也就不特别做细油的一个处理了。那大概呢所新增加的配件呢已经给各位都做过一个简单的解说。然后我要提一下他们自家的话，魔方啊，有给大家提过他们的这一款这个部分的话呢，它有一个裂开的一个状况。然后据说是过年以前如果你拿到货的话呢，好像都是直接不付这个，那可能会价格会有个优惠或怎么样，但还是比较可惜了啊。就大家如果有预定的话呢，年后的拿到可能就会拿到比较质量会更好一点的。那这个滚动性没有什么问题，挺好的。然后后方都是有货柜，两者的货柜长度呢这个一目了然啊，各位可以看得出来是相差非常的多的。这个 New Edge 的这个货柜长度的话呢大概只有它的1/4左右。那么再顺便就比对一下好了，这个是 1.0 魔方 1.0 的货柜啊，也是大概长度跟 NA 的比较接近，但还是比较长一些。但是以各个涂装表现来说呢，反而是这一次这个胜利之光的这个涂装可以说是非常的素啊。那塑胶感觉不是很差，算挺好的胶。
没有像这个 NA 加的水波纹这么多。然后背后来看一下，你可以看很明显的可以对比的出来，货柜的宽度来说，魔方家的这个宽度宽上很多，可想而知它的一个卡车头也会比较宽一点点。那么以后方的话呢，这个之前 NA 的这一款的话呢，它是这个板子翻下来，你要从这个地方推一下才能够把它给扣出来。但是我们这一次啊，魔方家的呢，这个就比较接近于我们先前知道的这个 MP10 啊，因为我只有 MP10， 我们有44、我不知道44是不是像这样子，就多了一个这个直接下来的这个装置。我觉得这是比较人性化一些了啊。那侧方的话呢，一样是有这一些这个可以平放在这个桌上的这一些设置。然后呢，这一块部件的话呢，是卡车的情况下可以直接安插在后面。那这里我要吐槽一下，这个可能这款玩具我最不爽的地方，就是它的一个货柜跟卡车头结合呢，是一件非常鸟的事情。这个扣在车尾的时候它是这个形状，但是呢，它这里是有个类似钥匙孔的一个小凸，是朝下的。可是我们这个货柜的这个凸是朝上啊，变成说你在扣的时候呢，是非常的不顺手。你到时候我会给各位实际上去展示一下，你到时候看了就知道。它等于是实际上扣，你要是这个样子去扣，但是你这里你也可以先把它安置在货柜上，然后这样去扣卡车。但是你会盲扣啊，就完全凭感觉去碰那个，去碰那个洞啊，就是哎呀，我不知道怎么说，反正摸黑碰找洞不是没有，但是找塑胶洞那个感觉就很差了。然后这个小滚珠的话，各位也可以看到，小一点的就是 New Age NA 的啊，最大的区别还是在这个轮胎的这个部分，它是有一个打这个铆钉啊，对不对？然后这个的话就 MS 就是魔方就没有了。后方的这个部件啊，这里一样翻折下来啊，可以把这个警示灯都给翻出来。整体来说的话呢，这些卡车货柜的这个部分的话呢，魔方应该说载具状况各个方面，魔方的体型呢都是大一号的。对比到人形，以身高来说，魔方的胜利之光略高于大胃王，然后身形的横幅就是壮硕的程度，魔方也是比较壮一点。但是以胸口的厚度跟背包的厚度来说的话呢，魔方可以说是更加压倒性的一个胜出，整个一个薄度啊，就是厚薄的一个程度是更加的合理。然后小腿后面的线条，我觉得这也是胜过 NA 非常多的一个，像前方是笔直，后方一个弧线，这样比较自然一点点。但是NA 的话呢，这个弧度就感觉啊不够漂亮了。然后整个背后来看，其实在这个时候你看，以螺丝钉的这个数量来说，魔方可以说收的是比较干净一点点，然后背包的破碎感也明显小上非常的多。但是呢，你要这么讲的话呢，就是以漆面来说，魔方可以说是几乎没有什么涂装，几乎没有，都是塑胶色。但是 NA 的话呢，就有一种金属的光泽，加上它最厉害的一个地方，就是它胸口是透明部件，这一点就胜过魔方的这个涂装要非常的多了。但是呢，以人物的一个这个各种方面的综合表现来说的话呢，其实你也很难说谁是压倒的胜出了啊。远远看上去的话呢，其实可能魔方会好一点，但是你一些细节你看下来的话呢，其实 NA 呢一点也都不弱，所以这两者就究竟人形谁能够拔得头筹，这个是真的是很不好说啊。那么人形的可动的话呢，是表现得非常优秀的，现在的小比例啊已经不能用以前说哎呀这么小比例的玩具提过就算了，已经不是那个年代了，现在的这些第三方的这个小比例啊，每一个都是非常非常高可动的啊。腰部也可以做一个旋转啊，这里有一个可以错开的一个双动关节。然后它的一个裙甲的话呢，有一点意思啊，这个因为我自己是没有玩过 MP44 了啊，它这个裙甲这个地方往上面踢啊，是这个裙甲会缩进去啊，有点意思。然后最大膝盖是弯，可以完全折叠的了啊。然后脚踝的话啊，只是完全可以打到将近于90度的一个角度，所以人物的站立性的话呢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虽然是小比例的玩具啊，但是在摆一些大开大合的一个动作上面的话呢，这一款玩具可以说是一点的困难都没有。
我们进到它的变形环节，它的变形的容错度呢可以说是非常的高的。那我的建议呢是先把这个手臂这个两个洞转到前方来，接下来怎么做呢？我们把手臂的话呢这个部分给打开，打开之后的话你会发现它是一个双动关节，这个双动关节把它往上面提上来，这个部件翻出来，拳头的话呢给翻进去，只要能收进去就行了。然后呢你将手臂的话呢打一个折，打一个折之后你会发现这里有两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把它给扣上去啊，这是它的一个组合的一个要点，到这边就行了。这里也是一样，记得把这个洞是朝向正前方啊，如果你转到后方的话呢，到时候你还要再做一个不应该做的一个翻折。拳头收进去，然后顺着这个手臂啊，这个能够凹的一个角度把它扣起来。这个胳膊的话呢到这边就可以了。再来我们把整个背包给通通都给打开，这个部件的话呢往下翻折，两片部件翻下去，这个地方呢推一下啊，待会这里会用到一个结合的卡扣，到这边先到这就行了。然后这一款人物的话呢有两个一个小滑槽，第一个小滑槽是这个部件啊，这个部件要放下来，它是往下可以有一个很小一个滑槽的啊。当然你不利用这个滑槽的话呢，强行的掰呢也是可以完成它的一个变形的，你把它往下面搓一点点啊，往下搓一点点，各位给各位看一下，你看到没有，这里里面有一个铆钉，你就可以往上推跟往下，上下有一个简单的一个小滑槽的翻折，翻折到这块，然后内部的零件通通都给翻出来。那这个玩具的容错率还有耐掰的程度啊是非常非常优秀的啊，这个地方特别是它的一个容错率是可以大大的加奖一番的，甚至这个变形的顺序呢也没有说非常非常非常的死啊，完全可以很自由的变形。先变形到这里，接下来我们处理这个胸腹的部分，这个两侧部件给做一个打开，打开之后的话呢你要先把里面这一块部件从中间翻出来，然后呢去旋转这个部件，把它整个的上下做一个翻折，这个领导模块一样做个翻折，再来的话呢把这一块部件做一个翻折，内外做一个翻折。好，接下来的话呢把头呢往后推，头部这块部件呢往后缩进去，再来这里又有一个滑槽，是这块部件，你要把它整个往这块部件整个往上提，哎，整个往上提，然后呢顺势把它给放下来。那这里放下来的话呢是必须这两个部件已经往外翻折一点点的角度才能够顺利的把它给放进来。好，到这 OK。 那我们基本上呢上半身已经整理的差不多，接下来就是各种组合了啊，各种组合了。那我们可以先把这个后面这块部件整个先结合手好了。手的话呢如果你按照我刚刚说的方式来折，这个时候只需要透过这里的一个关节啊顺势的往后面翻过来，然后你就会发现这个手这里也是标准那个 G1OP 的一个方法，就放下去就行了。然后的话呢这个两侧可以稍微的盖一下，然后这个部件翻折往中间靠，这里都有结合的卡扣啊，你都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非常的清楚。好，前方的话呢可以稍微先组合一下。那么呢这里啊门的话是也可以先盖了，可以先盖，然后中间你看到两个门缝中间是合不起来，它是要靠这个部件啊来做一个补强的。那我们就是直接的把它往前面翻过去啊，你完全可以把它就是利用塑胶进去把它强制扣过去，或者先把这两个解开也是可以。那我是习惯就直接把它压过去就好了，因为这个手臂我喜欢先把它给组合起来，然后直接整个往前面扣下来到这边。好，那由于它这个本身是这个尼龙材质啊，它本身的话呢是有很高的一个延展性的，那也就是说呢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个人的习惯就是用最暴力的方法呢直接的把它捏一捏搓一搓，它就会全部去扣到定位了。 OK 就已经到了，那这块部件就是往下放下来，这里我记得是往下放着吧，哎，我对对对，这里啊有两个组合卡扣，把它给扣上去推进去就行了。再来我们进行下半身了啊，下半身的话呢是不需要进行腰转的，对不起我把你裤衩给扒了，不需要进行腰转的，直接把这个地方翻折，然后这里不是有个缺口吗，这就是要对这两个蓝色的部件啊，这样子把它给向上咬合上去啊，这样就行了。再来腿部的变形是比起之前那个版本是更加简单，那这里你要利用到一个先把这块部件翻下来，类似撕开的感觉，从这个地方往外撕，还有这里也是一样往外撕，是在这里吧，有一个往外撕开的感觉，到哪去了，
这里我记得哦，在这里有个缝，一样，这是用一个撕开的感觉，这个比较难形容，但它确实就是一种手感。然后整个打开之后，这一块部件，内部这块部件，它就可以跳出来，这里块部件就可以活动。那我们先把这个脚掌翻转，然后把鞋尖塞到这个洞里头去，鞋尖塞到，好，到这里。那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呢？里头的这个部件啊，我们要把它移到外侧来。它主要的卡扣是，你看这一块相对应位置，这一块是在外，内侧部件在里头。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把这个地方两个人把它错位错开之后，哎，你看错开的位置啊，已经没有碰到了。这个时候把里面这一块，它有一个中间有个连接杆，我们把它往外整个搓上来。好，到这边这一块部件就可以继续往前推，然后里头翻出来的部件呢，就可以把它里头的这一些有的没有的、啊、都给翻出来，这里翻出来，然后这一块部件也给翻出来，翻出来。好，然后旋转这个部件，旋转到前方来啊，你可以看到我是变形的话，我是非常随意的。然后这个地方就有一个结合的一个卡扣在这里，把它给扣上去。然后这里啊，这个原本腿上这个烟囱是要打成是这个方向啊，就可以刚好放进这个缝里头去了。然后这里有个结合卡扣，把它给放进去。那么这一侧的变形呢，就算是 OK 了啊，非常简单了、啊。我们把这个地方给放下来，然后用一个撕开的感觉，这个地方把它用撕开，真的是用撕开的感觉。人的一生总是要有撕开别人或被人撕开的，对不对？我是说一段撕裂感情，撕裂灵魂的感情啊，不是其他的东西。好，这里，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做呢？把这个地方分开来，这里慢慢的把它给分开到这两个地方，这一片跟这一片不干涉为止，然后把里面这一片往外勾出来，勾出来了啊。然后呢，你这个时候呢，可以先把里面的东西翻出来，然后呢，把它给转到前方去了，到这里，到这边，然后内侧这一块透过里面那个连接杆，我们就往上搓上去。那当然这个部件的话呢，这个比较简单，就直接重叠就行了。然后两个腿中间呢、啊，这两片是互相不结合的。那这里的话呢，我们就把它给这个地方搓下去，然后最重要的结合卡扣还是前面这里的啊，这个地方把它给扣上去啊。变形还是，其实它的设计来讲有一点意思，那流畅的很多，加上它本身这种尼龙材质的关系啊，它的变形几乎可以说是完全可以很暴力的去变形。这个地方这两个卡扣记得把它给按下去。好了，那这个变形啊，基本上已经算完成了啊。那我们可以试一下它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滚动性怎么样？你看这滚动性真的是非常的不赖，对不对？那最后的话呢，在那货柜前方这个部件，你如果愿意的话啦，就是你可以把它给扣上去，扣在这里啊，也是没有问题的。这样子对后面的造型的一个加分，还有对这个玩具的一个一体的一个稳定度可能会更好一点点。那么呢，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次魔方正义胜利之光的一个人道卡车头的一个变形过程了。我们直接的把载具的都搭载成拉着货柜的形态，吓到我了。上面的话呢是 NA 的大卫，下方的话呢是魔方的胜利之光。以货柜的比例来说的话呢，魔方的比例修长的非常非常的多。那但是涂装的话呢 ，NA 的这个分色来讲，我觉得是比较明显，比较看着比较舒服啊。这一款胜利之光的话呢，虽然有这个银色的这个漆面，但是它后面这个塑胶太白太灰了、哦、比较可惜一点点。那么除了说长度有差别之外呢，两者的一个车头的一个宽度来讲的话呢，也是以这一次魔方的胜利之光要宽的很多。那同对应的呢，就是它后方货柜的一个大小，你看一下车尾这个大小啊，可以说是相差非常的多。那么这个货柜拖出来的这个板子设计也是不太一样的。那这个以涂装来讲的话呢 ，NA 的大卫的话呢会比较优秀。这一款魔方可以说整个都是一个塑胶色。那轮胎的滚动性呢，两款都很好。那以魔方的这一款呢，我觉得会再略胜一筹，而且它塑胶偏软，啊，推起来很安静。然后这一款NA 的话呢，大卫的话呢，就感觉的话就比较嘈杂一些些。那两者以车型态来说，还有一点
是胜利之光胜出很多的。车顶盖应该说整个车头吧，这个分割线来讲它是赢上非常的多，因为整块部件包过来的。那其实在整个变形过程中，我不知道各位会不会发现，其实魔方的胜利之光呢，它用的大部分都是这个人形的外壳去包车子啊，我感觉是有点像这种感觉，所以它的一个分割线来讲确实是少上很多。那么以车形态下的话呢，我们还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车尾巴的一个部分，我们把这个部分拿下来啊，这个也是 NA 这一次输给这个魔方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点，就是它这个车尾巴。那我先讲一下这个车尾啊，它这个地方呢这样子才能够扣住，你要拿下来的话要转，把那个缺口互相对应到，才能够顺利的把它给拿下来。那我们就先把它给取下来，这个取下来跟装上去啊，有时候是真的是要对一下。那它的话呢，这个地方把它给对上，它的一定是这两个是朝后面的啊，因为它的这个结合的卡扣那个凸啊是有方向性的。如果你要这样去扣，根本不可能扣得上，因为它的方向是反过来的，是反过来的。所以呢，我们先对比一下车尾啊，对吧？怎么看的话呢，虽然都不是很完美，但明显还是魔方这一款会比较优秀。那我要吐槽一下，就是它这个组合的这个点呢，是我们把它给扣出来一下啊，这个地方。对，你要把它给扣上去的话呢，一定是先扣这个地方，然后旋转180度之后，对不对？它这两个凸啊是一个往斜外这样两个角度的，然后去扣这个两个凸跟凹。那变成说这个你是看不到的，你只能够盲扣的啊。那你这样子盲扣，你看像我一扣就扣上，为什么？因为我是老司机嘛，闭着眼睛找洞的话简直是不在话下，非常的简单。然后这个 NA 的话是把这个洞稍微扩大一点，然后呢再把这个凸呢给放进去啊，这个呢都是老司机才能驾驭的连接车嘛，对不对？你不是老司机，你能开得动连接货车吗？好，那么呢两者的话呢，最终的一个最后的一个评论的话，我个人感觉吧，不管是车形态或者是人形态，在外表上面都是魔方的正义之光要胜出，但是呢以漆面来讲还有透明部件的表现来说的话呢， NA 会比较优秀。那以纯外观整体综合来看的话呢，如果你让一般的路人来看，就不是变形金刚迷，你让他来挑这两个玩具的话呢，我认为 NA 会比较优秀，因为它整个漆面比较亮比较鲜艳，而魔方的正义之光呢则充满了一股比较山寨的感觉。但是这个山寨的感觉呢，我个人是并不排斥的，我还是那句话，我个人并不排斥玩具有塑胶的感觉，但是如果你一个标准的有重度的，应该说至少中度以上的变形金刚的一个爱好者的话呢，其实你对这一款玩具的加分呢会不知不觉的是在提高的。那主要还是在于说什么呢，因为它在很多的细节方面呢确实是有表现的比 NA 来讲还要来得更 OK 的。但是如果你要以一个路人来看的话呢，可能鲜艳的 NA 又略占一筹，这两款很难说到底谁会是你最终想要的。但如果你要再加上配件这些部分来看的话呢，魔方又胜出。但是你又考虑到价格的话呢，它的配件的多呢又反映在它的价格上面，所以啦这两款的话呢到底谁有压倒性的胜出还真的是说不出来啊，只能说是各有千秋，不分伯仲吧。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讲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